下雨了，快把敞篷关上。怎么打不开？哦不，我进水了！救命啊！欢迎来到墩墩熊修理厂。谢谢你，墩墩熊，我真的好难受。别担心，跟我来维修车间的。扫描车身问题有3处，把坏掉的敞篷盖拿下来。哎呀，支撑架已经变形了，把变形的部位先拆下来。敞篷顶也得换个新的才行。现在把新的支撑架装好。还不错呢。我们来换上新的敞篷吧。敞篷修理好了，现在试试看能不能正常开合。完美，这下再也不怕下雨了。轮胎似乎磨损很严重呢。来给你换上新的防滑轮胎。这下就不怕滑倒了。接下来再看看车内。天哪，你的座椅好脏！先把鱼虾和垃圾拿出来。现在擦拭一下这些污渍吧。大功告成！谢谢你，墩墩熊，我要去兜风了。路上小心！小朋友们，你们见过敞篷车吗？敞篷车和普通汽车最大的不同就是它能打开车顶，没有车顶的遮挡，阳光能直接洒进来，风也能呼呼吹过。不过下雨天可别忘了把车顶关上，不然就会被淋成落汤鸡了。